好，先来看这个。Hello，大家看得到吗？好。都看得到。嗯，那人数从哪？你有开麦克风吗？有，可以开始了。嗯，哎，我们今天要来讲那个就是《伤寒论》啊，我们要怎么这样治咳嗽？因为儿童白肺呢，它不就是最可怕的症状不就是咳嗽嘛？那我们就来请肖医师，肖医师、中医师、肖一凯中医师来帮我们解释儿童白肺能不能怎么治疗。嗯，哎，老师，因为我是肖医师的学生啊，老师，那其实现在就是儿童白肺其实蛮可怕的，就大家一直很怕说小朋友儿童白肺整个肺会白掉。那我们中医的观点呢，就是怎么治疗？像之前啊，就有那种像 COVID 啊，COVID 我们就治疗的很好，就一天那时候严重的时候，一天就看100位，然后就是看上百位的病人，然后其实效果都很好。那儿童白肺跟 COVID 这种，我们都是用什么方式去治疗的？其实白肺这个问题在台湾还没那么多。我们在看到在中国大陆比较多嘛，所以我们在这些症状多半我们就从一些报道上面呢，来看到。那我们看到它的最明显的，跟一般感冒最不一样就是它的咳嗽，它的咳嗽时间非常的长，可能从2个礼拜到4个礼拜。那病人尤其是儿童，在这么长期的咳嗽之后，因为这种白肺其实它是一种综合的疾病，综合什么有细菌，有霉菌，有病毒啦，不能说有霉菌，有病毒，但霉菌可能后来出现了它主要是以细菌跟一些流感病毒在一起，那混合之后，它的症状我们刚讲不是这么的明显。没有说发烧啊，急救送医啊，没有这样子，他就是在那边暗暗的咳嗽，偷偷的咳嗽。那咳几个礼拜之后，发现到医院一看，结果肺变白色的。好，这就有点可怕。老师，你刚刚有说它是综合好几个病毒，所以它是综合了，假设是梅浆菌，然后又综合了比如说腺病毒、新冠病、肠病毒这种所有病毒加在一起嘛？对，因为大陆现在的情况比较隐秘嘛，所以我们其实没有太多的第一手的讯息啦。好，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说它其实里面会有梅浆菌啊，大家比较常见的，然后会有流感病毒啊，甚至会有一些之前的新冠病毒，大家混在一起一起发作，这会比较麻烦的，在治疗上面。那这样子你看哦，听起来就是我们资讯还不是很透明。那这样我们真的有把握可以去治好吗？这是大家比较关注的啊。好，其实这个对中医来说就只是感冒。感冒的话，我们就用伤寒论嘛。大家在上面在上面这边有看到这个伤寒论。对，伤寒论讲的不就是伤寒嘛？所以其实我们的中医专门就有这本书在治疗这个东西。所以大家都不用太紧张。那它会针对我们现在出现的这些症状我们来有一些方剂来治疗就不用说，例如说像西医可能我们遇到霉浆菌要投抗生素，我们遇到这个病毒我们要投抗病毒的药物这些东西，这样会觉得你就吃很多药啦，然后效果又无法这个保证嘛。对对对，因为因为其实像那种它病毒，因为其实病毒很多样化，然后像有时候小朋友的他一下又有发烧，一下又有咳嗽，万一他又刚好腹泻，总不可能就是他病毒它真的是很多样化。那其实中医真的治疗那个效果真的很快。像我之前，因为我其实是没有打疫苗的，没有打那个COVID 的疫苗。那我就会觉得说我那时候感冒的时候，其实我就非常相信，我知道伤寒论一定可以，就是一定可以处理好啊。假设我确诊之后，所以我确诊之后，我就是说实话，我也就伤寒论的方剂去治疗，那我也没打疫苗，然后状况也是几天就恢复了这样子。对啊，那效果是真的非常快。好，中药不错。
那我们要不要来介绍那些咳嗽可能会用到的一些方剂，让很多的就是病人啊或什么的，他们不要那么的担忧。好，我们来看一下哈，这里好，这边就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咳嗽的用药。好，中药治疗咳嗽哈，其实我们会先来看，就是你的咳嗽是哪一种？好，那你说我们从什么方向来辨别？好，例如说喉咙痛啊，好，例如说声音啊，好，例如说你的痰的位置，好，我们不只是听痰的声音哦，还听你痰的声音从哪个位置发出来的，好，像这些东西我们都会在考虑在我们诊断里面。好，那大家可以先来看一下简单的啦。就是当各位发现你有这些奇怪的症状的时候，你就要小心一点嘛。好，像说这个一般的咳嗽哈，你会觉得可能喉咙就是痛啊，例如说吞口水啊哈，例如说睡觉的时候觉得刺刺的，好，那个叫做普通的痛。那这就是我们一般的感冒了啦。好，就是我们经方中医说太阳病。一般的感冒，那个就是小小喉咙痛，其实没什么。可是当你喉咙呢，你看这边了痛到爆，好，就是痛到刀子，对，好，刀子在割，有够痛。然后有时候呢，痛到这个鼻水倒流，好，有时候我喉咙很痛啊，就会产生了很多痰，很多鼻水，你会一直很想吞口水，为什么？因为喉咙是又干又痛。好，这时候呢，它就会就已经走到我们的是比较深层的身体了，我们就说它可能就是我们的少阴病，算是感冒后期，或者常见的很多女性的月经，月经感冒就会这样子，或者说超级痛，对，感冒之后这个喉咙超级痛。那像有些上班族，科学园区的朋友，刚好他加班连续熬夜3天得到感冒的痛，也是这种喉咙会痛到爆。好，那这种喉咙痛一般人都觉得很可怕，因为讲实话，你痛了一次之后再也不想痛第二次了。好，那怎么办？赶快看中医。西医效果不是很好，而且要看那个经方的因为其实经方在治感冒，为什么我会觉得这种感冒啊，效果真的很快？因为我自己昨天在看那个就是看书，那我就看一些医案，然后就发现有一个小朋友，6岁的小朋友，他扁桃腺肿大，然后有一个那个就是中医师帮他治。他治了2年才治好。其实这在经方来说是很浓，就是如果小朋友，尤其是小朋友是很好治疗的。小朋友的感冒啊、发烧啊、喉咙痛啊、腹痛啊、呕吐啊、肠病毒啊，其实都是可以处理的。不是大家觉得说好像很难处理，这个其实我觉得经方的效果是真的很快。他治了2年，如果以经方来治的话，而且要对症的话，我真的觉得效果非常快，怎么可能2年？我那时候看到这个，我就觉得然后有看他开的那些药方，有补药。其实我们经方很注重什么？以通为补。他们会开一些，有地黄地黄是补药那他们觉得说小朋友是虚嘛，所以要用补的。可是我们提倡小朋友补药嘛？尽量不要了。对，有需要的话这个先来看看医师。好，那把问题解决之后，你就不需要补它。好，小朋友最好不要补。这个我们在儿科再跟大家报告。对啊，我那时候看到一个小朋友要治2年，想说有没有搞错？我看了就很难过想说今天一定要跟大家讲，其实小朋友治感冒真的是很快的，不会像大家觉得说要拖很久。而且他说扁桃腺肿大，扁桃腺肿大是什么？就热嘛，对不对？对，是整个是他那种小朋友，像那种小朋友的喉咙痛，我们要以什么方向来看？我们这有一个朋友瑞他提到用柴胡桂枝干姜汤。这个是指说喉咙痛的意思吗？好，因为我们刚好有大概10秒钟的时差，我们在跟镜头前面。很好这个一般一般会了解到柴胡桂枝干姜汤这个方剂就算是高手。好，所以这个瑞应该蛮厉害的。好棒好棒很棒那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这个刚提到什么问题？就是说我们的就是小朋友那种，假设我就已经是确诊梅浆菌好了，那我的症状我就咳嗽嘛，假设我喉咙痛或什么的，我们可能要用的方剂是什么？
好哈，哦对哈，哦扁桃腺肿大它才会归针，可以，好，可以，好，这个瑞很厉害哈。一般呐哈，我们梅将军哈，这个既然哈这个我们学姐先讲了哈，我们就往下先看。好，我们会大家看一下哈，这边是我们的咳嗽常用的方剂。所谓咳嗽常用方剂什么意思啊？就是你大概就90%，好，90%的咳嗽大概就是用这些。好，所以大家只要把这个方剂大概看一看了在家里面背一背有发作后大概就不用太担心。好，就是咳嗽，我们单指咳嗽。那你想说我的咳嗽是梅将军咳嗽，或者是我是新冠病毒的咳嗽？好，我是一般着凉的咳嗽都是嘛？是。好，因为中医我们看病只看你生出来的身体发出来的症状，这些症状我们统合起来就可以直接给药。好，你不用去管你不用去管说我的咳嗽是因为病毒，我的咳嗽是因为这个别人喷我口水，对不对？是因为梅将军裸奔的，不用担心就是这些。好，那这些东西就可以处理我们肺的问题。好，所以各位讲，我们今天讲的是白肺嘛，对不对？就是我们肺都变白色，什么意思？它可能是这个纤维化啦，对不对？或者说病毒跑了一堆在那边啊，肺都全部都是痰啊。好，这时候一般的我们最常见的好，各位80%，好，临床上80%用的是麻性干死汤，包含喉咙痛跟咳嗽。对，那麻性干死汤它在我们的太阳篇里面就有出现过。好，那它的也会有喉咙痛的问题。好，那我们要讲了，在哪里？课程里面哪里？就我们会讲说它是肺热的问题。好，肺热就是肺是比较热的。好，肺比较热后就会怎么样？肺很热嘛。好，所以肺以上的你的头啊，你的脸啊，你的眼睛啊，都会发热。有些耳朵也会发热。好，这是肺热。老师，你不是有提过中秋节烤肉？对，就像烤肉一样。好，我们的炉子在这边。好，然后你整个脸啊、头啊、嘴巴都很干很热，这时候就是肺热症状。所以常常我们看很多人脸红啊，身体摸起来热热的那就是肺热。好，我们的肺热的话只要有这种中秋节烤肉的问题，好，就是肺在下面烤，肉在脸上，这时候你就怎么样？就会用麻性干死汤。而且它会造成的症状我们就想想看，你在那边中秋节烤肉，然后烤肉烧上来会怎么样？很热嘛，喉咙会干嘛？喉咙会很干，对不对？然后烤肉烧上来怎么样？你的鼻腔会怎么样？鼻腔也会很干，会很多人那个确诊他们就跟你讲说，我的鼻子这边觉得热热的，然后喉咙烧上来怎么样？有喉咙干、喉咙痛，然后有点口渴，因为很热嘛，肺很热，那你就会口渴。所以这些症状我们看起来，而且还可能怎么样？可能吞咽困难，你就觉得因为这边整个我们的那个食道啊，然后呼吸道都很干，还可能会吞咽困难。所以这些所有的症状它可能都是肺热。还有我前几天还有一个那个也确诊的人，他担心自己那个。他担心自己是不是那个长新冠，可是他其实才确诊1周，他就说他从来没有感冒，开始耳鸣，很年轻30岁，他也是怎么样，就肺热烧上来变成耳鸣，就是一样的症状，全部都是肺热。那这个症状我一直觉得很可惜，就是说经方就是在《伤寒论》很少人把这件肺热的事情提出来，所以常常会很多人其实针对这种喉咙痛好像常常治不好。我们一般我们的食方会觉得说，好像就是你会有可能1/3，就是一半的人治不好。可是呢，当你用经方下去呢，很多人是治得好了，是那个治好的比率是太高了，对不对，老师？没错。好，对啊，那再回线上同学的问题真的好，同学问这个2到3岁也可以吃中药吗？好，可以好，我跟他回给大家就是我的小朋友出生第一天就吃中药了。是因为那个要帮他干嘛？对，我们小朋友的出生他是在家里面接生的。在家接生的。对，在家接生的，所以说他会一出生我们就是产婆接生对，有这个很有经验的70几岁的产婆现在就很少见了。那一出生我们就给他吃黄连解胎毒，对不对？给他吃甘草。那小朋友
出生第一天哦，因为出生第一秒哦，离开妈妈的这个产道，马上就开始吃中药。好，那什么意思？就是中药非常安全啊。好，中药非常安全，所以大家倒是不用担心说，小朋友能不能吃？一定可以吃。一般来说，中药会说中药不含什么是药三分毒，那是因为你不了解中药的个性。但如果说我们要看的是一整个配方对我们的好处，而且是针对你的症状，整个配方对你的好处，所以外面不太适合去看那种什么附子啊、麻黄啊，大家就自己吓自己。其实中药是非常安全的，只要是你对症，绝对安全，对不对？没错。好，好，那我们再来看哈，对哈，大家我们发现这个线上很多同学啊哈，很多小朋友都在吃中药。好，为什么哈？因为大家应该都是倪老师的粉丝啦。好，那大家对中药其实都有一定的认识嘛，好，知道它是很安全的。好，那我们再来往下好了。好，我们直接先把最有这个营养的给大家。好，那大家待会想去洗澡就可以先走，对不对？好，我们来看哈，咳嗽第二种。好，这种咳嗽叫做咳到水鸡声。好，水鸡就是青蛙、水鸡。好，大家不知道这个。好，那所以它就是咕噜咕噜的声音。好，这个在儿童尤其常见。很多小朋友，那个妈妈就跑来说啊，我的小朋友痰音很重，还特地录下来给我听。好，那这个咳的时候嘛，对不对？好，就听咕噜咕噜咕噜了，就是这个。好，所以当各位在听到小朋友咳嗽的时候，有咕噜痰音非常的重，你就说这个怎么才几岁就有这种万年老痰，对不对？这么厉害，它就是叶甘麻黄汤。同学说把那个羊水里面的胎毒排出来，他讲那个黄连哦，好。其实不止黄连，还有很多，还有比如说像503可以干嘛呀？我们在那个妇科篇，金匮妇科篇不是讲一大片？对，在这个金匮我们的课程有没有教什么？教大家从小朋友的怀孕。我们从这个妈妈的怀孕前第1个月怀孕，第2个月每个月要吃什么？好，那怎么帮助妈妈在家里面自己接生？还有，为什么我们要舍弃医院这么整齐、这么干净、无菌的环境，我们跑到家里面接生？为什么要这样子？因为它有它的优点吧。好，所以为什么各位可以知道，最近欧美很多国家其实他们都开始在做家里面的在家待产，在家接生。好，这是一个未来的潮流，因为发现医院其实状况不是我们想象中这么好了。就是说，其实那时候我记得我们在看那个妇科伤寒妇科的金匮，其实在讲说，其实因为我们在家接生，第一个我们是担心说产妇她万一生不出来要剖腹怎么办，对不对？其实大家会担心说会有很多意外状况。那其实这个意外状况你在怀孕的期间你就可以用各式各样的方式把你的骨盆打开，然后把你的气整个补足。那个药都是叫炖服就是你煮完药马上喝下去，你就有力气马上直接出力把小孩挤出来这样子。所以金匮里面它从妈妈的第1个月到第10个月，到怎么开骨盆啊，然后到小孩要怎么样的去小孩要怎么吃啊，怎么保养啊，然后产后坐月子全部都在里面。好，有空再跟各位介绍。对啊，这个之后再说，有同学提到。好，那我们再来看，叶甘麻黄汤，我们刚刚提到了嘛，就是它就是我们的痰的声音很重。好，所以各位只要注意痰声很重，也许就可以这个注意一下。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方剂。那再来桂枝汤。桂枝汤它也是一个很常见的咳嗽的用药啦。那它用在哪里通常跟这个年轻人啊，小朋友啊，不过它通常是会比较虚弱的前期的小朋友，体质比较寒冷一点的，不太喜欢吃水果的小朋友，或者老人家也有可能。那他的咳嗽就是他一定是身上湿湿的。好，这种小朋友体质，比如说麻杏甘石汤、叶甘麻黄汤因为他们都含有一些麻黄，所以说他身上流的汗可能皮肤稍微有点干，不是像那种青蛙湿湿的感觉。大家有摸青蛙皮对不对？可能湿湿的。
桂枝汤哈，就是有点像青蛙那种丝丝的感觉，然后又常常在那边小咳嗽。好，那各位就可以用它。好，那这些药剂啊，我们看到这边哈，其实都是非常安全的。好，所以大家不用担心。一般的哈，一般，假如说大人你可能一餐就是3到5克，好，小朋友的话大概体重30公斤以下哈，我们可能一餐会用到1到3克，好，大家就自己任选。好，那再往下，好，没什么问题吧？好，中药材是不是？没关系，我们来说。好哈，那这些哈，我们现在介绍这四个中药的方剂哈，这种汤剂哈，大家就先看看嘛，哦，因为反正之后我们的直播啊哈，你们就会每一次哈都会去我们都讲大概一样的东西，然后你不要这个我每次讲不一样，大家看得很痛苦，对不对？我们把重要的东西哈教大家怎么用，然后呢就各式各样的问题就全部拿来用，都用一样的。好，你说为什么不同的病可以用一样的药？哦，这就是异病同治嘛。不同的病，意思是说，不管它是流感病毒，或者是不管它是梅浆菌，只要它同一个症状，就用同一个药，对不对？没错，好，没错。所以我们刚刚一直提到哈，其实中医哈不是太在乎它病名，对，我们不在乎病名，对，好，或者说它是谁造成的，好，谁产生的，我们觉得都还好啊。不管你咳嗽是因为梅浆菌啊。你咳嗽是因为新冠肺炎啊，好，是因为流感咳嗽啊，其实对我们来说都一样。好，我们在乎的是你呈现出来的症状。好，这个症状只要符合了我们这些药的使用的守则，好，我们就可以用它。好，那个其实我觉得同学其实大家还是可以看一下我们那个其实咳嗽我们在治疗的时候那像前几天就有一个因为我在旁边跟诊。然后刚好就有一个病人，大概10几岁的小朋友吧，我觉得现在不知道是不是有点开始在那个梅浆菌的，因为小朋友就是咳了蛮久了，咳了1个月，然后来看，然后一开始呢，老师在给方的时候，他就会先给，他可能就是先给一般的方，可能就是想说他已经感冒后期了，变轻轻的咳嗽，他就先给小柴胡汤，对，然后来呢，当老师听到说，你咳嗽的，因为妈妈就讲说，他咳嗽的声音好像没什么痰，因为我们一般如果是感冒到后期，我们咳嗽会是从喉咙这边发出来的痰喉咙这边发出来的声音。可是妈妈就讲说，她觉得好奇怪，她小孩的咳嗽是从胸口，那等于是你从肺里面发出来的痰嘛，所以这个咳嗽的声音我们还可以判别说，它到底病的位置在哪里？你这可能是轻轻的在喉咙这边可能有一些细菌病毒等等的，可是不是哦，它可能是咳嗽声音，它是从肺那边发出来的。还有就是说，你咳嗽的时间，有些人呢到久咳可能躺着睡前每个方都是不一样的，对不对，老师？好，所以大家在使用的时候就要再多看看好，那最好就是可以跟中医师讨论一下尤其经方中医师更好了因为经方的好处就是我们的方不多，好，所以你大概看几次后，你大概就认识了。真的，我觉得学经方好方便没错所以大家就有空都可以先看看李老师的或者我们的一些线上的课程嘛都还不错。对，好，那现在重新看咳嗽吗？要看是不是要看那个比如说老师，那你要看那个吗？白肺、梅浆菌这种，好，它的状况是现在是不是好像抗生素比较不够？好，我们来看一下。同学有提到最近的周海媚事件。对，对啊，其实林老师在治疗这个红斑性，对，红斑性狼疮其实有很多的经验嘛，大家可以先上网搜寻一下，倪海厦红斑性狼疮，其实效果都还不错啦，他们的效果都还不错。所以反正不管任何病，它就是从伤寒里面治，没错，对，因为虽然伤寒论是它告诉你说是治感冒，可是它的方可以应用在任何的病上面，对不对？没错，好，这个心视图好像有点当掉嘞，真的吗？这边
真的当掉嘞。好，没关系。好，那看一下。好，那心智图，白费部分我们就待会再讲吧。好，我们来修复一下心智图。那可以先讲一下，经方怎么来的？其实经方因为我自己以前，其实我刚接触的不是经方我最早接触的是很多的十方，乱七八糟的，是这样不好吗？这怎么办？对，然后就是可是我十方其实看了很久，我大概看了大概也有7年吧，7年就是看很多的杂书，可是我觉得我的概念都没有被建立起来耶。那其实经方我自己学了大概是不到1年吧，然后我觉得很多概念就已经很清晰明了了，然后而且还可以跟同学分享这样子，可以吗？好了吗？还没还在故障。对，然后我就会觉得说，为什么？我就有去看一些它的那个历史，为什么它的效果会这么好？其实呢，我们要知道说，我们这个白肺，不管我们是白肺还是 COVID，还是以前的 SARS，它们呢都是一种瘟疫。那其实《伤寒论》这整本书其实它是在什么样的时代出现的？它就是在我们的东汉，然后那时候是战乱，不是诸侯崛起，然后大家就比拳头这样子。那时候的战乱的时候，所以张仲景呢，就是《伤寒论》的作者，他写这本书的目的呢，其实是为了要，就是说他可以帮助到很多的战乱时候，那时候引发的任何的瘟疫，那时候瘟疫很惨包括张仲景自己家族的人我觉得真的很可怜，200多个人就死了140个人，就死于瘟疫，就很像说，假设你的家族有200多个人全部死于 COVID， 那听起来就很恐怖，所以他才会去写这个《伤寒论》，然后把它就是把它整理出来，让大家知道说，其实你可以去治疗，去从这些我们的瘟疫啊、感冒啊、任何的病毒细菌啊，你怎么去治疗？我们看的就是症状嘛。那因为战乱后都会有这种瘟疫，那我那时候其实看到他一首诗，我自己觉得他讲的真的是很感啊。因为我自己也有小孩，影像因为我自己有小孩，那我看到这首诗，我自己觉得蛮感的，所以就是想说可以跟同学分享。这是他自己的家族，这全部都死于战乱。然后我就看到这首，那时候他跟这是王粲的七哀诗，他跟张仲景是好朋友，他写了一首诗，就在讲说那时候的战乱的时期啊，那大家呢出门呢都看不到什么，唯一能够看得到就是一片荒凉，唯一能看得到就是白骨，然后看到就白骨，然后而且呢，路上呢有一个妇女呢，那因为我自己也是妈妈，所以我就很能够理解说，哇，天哪，那妈妈真的很心痛。路上有那种很瘦弱的妇人，因为战争嘛，没有饭可以吃。那他小孩呢，就直接抱在林边。这个是王粲看到的景象，他觉得非常的凄惨，把它写成一首诗。他就抱着这个他自己的小孩就把他丢在草草间，然后小孩一直哭。他虽然转头，但是他还是扭身，然后就走了。就是说，他没有办法去顾到自己，也没有办法顾到小孩，那他干脆就把小孩直接放在林间。但是我们现在不一样啦，我们现在有《伤寒论》，然后也有我们其实真的是，因为老师之前在治 COVID 的时候，就真的就是治得很好。我自己 COVID 一包水药大概就是，我那时候腰很痛因为我没打疫苗，腰很痛，我大概喝不到，一帖药喝不到1/3应该喝1/5我那个腰痛30分钟内就缓解了，所以我自己知道说，经方在治疗的时候真的非常的快，一下下就可以把这个症状给消除掉。所以当我在看到这首诗王粲写的那个七哀诗的时候，我就会觉得，现在我们真的不需要这样子。你看妈妈呢，只能把自己的小孩丢在林间，然后小孩一直哭，他也只能转身。这首诗写的真的，每次看到我都会觉得，再仔细的去感觉这首诗，我就会觉得就是觉得很感人，觉得很可怜这样子。对啊，那所以说，你看，就是小孩在哭啊，妈妈也是得转身就离开了。对，那就是他自己的家族真的就是死了太多人，所以他就写了这首诗。那既然他为什么他需要
在战乱时期他写的这个书呢，一定是非常的平民都用得起来。他是有录影吗？好像还没跑到这里。平民都可以用，因为它一定是很简单。你看《伤寒论》桂枝汤就5帖药，麻杏甘石汤就4味药，就很简单我们真的在《伤寒论》常用的药啊，绝对是不超过40味到可能40味药而已我们自己真的常用的就是那40味药，你这样配来配去，你就可以治很多的大病。它药物组成很简单5到7味药就够了，因为你如果太复杂，那些平民怎么用？那时候战乱时期多惨啊！每个人那边我还要逃命然后而且我可能还没有房子，那个战乱你的房子都被烧毁了，你还要忙着去逃命，也没有住好，也没办法吃好，你几乎喝1帖药，马上就要去逃命所以它药一定很好取得，而且很便宜。我们看里面大枣、生姜。然后还有甘草，都是我们一般常见的嘛，这在《伤寒论》里面都常出现就是那种红枣啊，大家都知道，它不会花你很多钱。现在很多不是有那种什么安宫牛黄丸吗？那种牛黄都超贵的冬虫夏草也超贵吧？大家都觉得说我治病就要用最好的药，还要用那个犀牛角，这不是什么？有人不是说什么癌症吃犀牛角，然后花了480万还是死掉？对，犀牛先死掉，犀牛先死掉，可是他也没治好。就是说，大家会觉得说，其实在《伤寒论》的里面的方剂药钱都很便宜，真的很便宜，它绝对不会花你很多钱。但是而且最重要的重点，其他都不用讲，最重要的重点是它很有效，它一点点几味药组成就可以达到效果了，不会就是说。所以我觉得学经方的好处就是说，你不用去把很多的药物给背起来，比如说外面现在什么鹿茸啊什么，我们经方哪用这种药？鹿茸很贵然后很多药也很贵啊，鹿茸还有什么鹿茸什么药很贵这个很厉害的牛黄啊，对，牛黄也很贵，对，然后什么三七也很贵，我们根本不用这些药，对，人参也很贵，对，人参，经方会用人参不过现在可以用党参取代除非真的吊命才要用那种很贵的红参，对，然后吊命就是那个如果这那个可能快要那个GG 了，对，对啊，所以我觉得把这个经方就是任何人都一定用得起来，而且任何人都学得起来。对，我觉得我算够强了吧，也学得起来。是，好 ，Hello， 晚安，同学。好，那刚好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好了，好，因为时间也不多了。好，我们大家今天就是想来看的是白肺嘛，好，我们把白肺来看一下。好，白肺它是混合型的什么混合型？它就是混合，我们刚讲混合了细菌混合了病毒。那我们就讲，那我们假如说是细菌的话，我们会用抗生素啊。好，那假如病毒的话，我们会用抗病毒的药物啊，克流感啊什么的嘛，对不对？那可是假如混在一起的话，第一个病人来的话，你很难马上去做细菌培养。对不对？你说，你一进来马上培养出细菌，然后马上看什么细菌来给抗生素，不可能嘛，对不对？一般医疗机构都不可能。一般培养出细菌的话，大概都要等到7天，4到7天以上。那在这段时间，那我是不是我都7天我就白费了，我肺都变白色了，对不对？怎么可能？所以西医大概就会直接先投了，先投广效型的。什么叫广效型的抗生素？就是它几乎都有效啦，或者用猜的因为大概只要是一波的流行感冒，只要这一波是霉菌的话，我们就先丢霉菌适用的抗生素嘛。好，那假如是你是病毒嘞，我们可能再加一些这个抗病毒的药物。好，可是吃起来会有点多而且这个目标不太明确。为什么？我们刚刚讲的，其实还来不及去培养细菌嘛。其实大家你说我们去耳鼻喉科看门诊，谁知道你是哪种细菌？根本还没来不及培养啊。好，所以其实是也是比较用猜的啦。那这样子在中医方面，我们是另外一种治疗方式。我们再看你的症状给药。好，那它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我们一直来说，我们都不管你是哪一种的病原体嘛。好，什么病原体？不管你是细菌还是病毒啊，我们都是用一样的药，只要是你有这样子的症状。好，那
结果来说效果特别好，就这样，这就是我们传承了2000年的中医。好，这种中医其实一直以来我们认为它是一种统计学，就是说你说你有没有实证医学啊？你有没有研究报告？没有。可是为什么那么有效？因为就是2000年前刚刚讲的嘛，可能这个王粲对不对？他们刚好你感冒了，你就吃了麻杏甘石汤，吃一吃它就好了，那他就写下来了。那你写下来之后，我们后面的人就跟着用嘛，跟着用，只要有一样王粲的这个症状，你就会好嘛。所以他虽然说，你说好像这科学基础不够扎实可是我们用的是统计学，也算是科学的一种。好，那结论来说，就是我们应对这些病毒，这些流行病，其实我们不需要去做化验，不需要去做细菌培养，我们可以直接投药，这个速度会比较快，大家也会比较能够解决掉这种一直咳到你很害怕的情况，对不对？而且我们现在坐在捷运上咳嗽，不是你害怕，旁边的每个都蛮很怕，对不对？旁边都吓得半死。你在这个我们工作职场上，同事是不是吓得半死？谁想跟你在一起啊？对不对？这个赶快跑远一点。对啊。好，那再来就是说各位其实给大家一个概念就是抗生素抗的是细菌好，抗生素抗的不是病毒好，所以像我们之前的新冠病毒好，大家就没有必要去吃抗生素，因为它不是细菌。好，对，细菌算是生命所以叫抗生素病毒不算生命它算半生命。好，基本上它一定要在人身上在它的宿主身上才有生命的表现不然平时它是不算个生命所以病毒不能被抗生素所使用。好，那抗生素大家就抢来抢去，因为现在可能中国比较多嘛。听说新闻就是用10倍的价钱在卖对不对？从10倍的从这个国外运到中国去。好，那在抗生素不足的情况之下，大家就选用中医嘛，对不对？其实很像我们的新冠一样好，大家就用中医。这里其实我们各位看一下我们的之前的影片大概了解梅浆菌就是没有细胞壁嘛，所以它是一个裸奔的细菌嘛，对不对？不穿衣服到处跑。好，那我们怎么解决它？还是有专门特定它的抗生素。只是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其实做细菌培养需要一段时间。在那之前的话，你可以先看中医嘛，好，就比较方便。好，那这边就是我们跟大家讲的啦。好像没有跳到这一页。好，我们来跳一下。在这里。对，好，刚刚讲了很久，我都没跳到这一页。好，没关系。好，已经讲到这里了。好，刚从各位这边讲到这边。好，各位一定要有一个概念。好，抗生素它抵抗的是生命，生命体就是细菌。好，病毒不算是生命体。好，所以记得它只能对抗细菌，不能杀死病毒、霉菌、寄生虫。这些是不行的。好，那唯一的功效就是杀死细菌。好，所以各位要专注在这一块上面。那常常尤其是在我们台湾抗生素的使用算是目前已经是有好一些了啦。不过之前还是会有这些问题大家要注意一下。好，就是说大家感冒就尽量去中医拿药。好，在西医基本上对于病毒造成的感冒是所用的药是不多啦几乎是没什么药可以用，所以你就变成说在家里面休息嘛。好，可是为什么还是会开药因为大家都想说看个医生至少拿个药嘛。好，那拿个药就给什么？就会给一些像是抗组织胺让你鼻子比较不会塞给一些抗生素预防性投药。可是那其实都是对健保跟对你身体造成的副作用蛮大的，因为其实你不需要。好，那所以大家其实渐渐的我们要培养一个这种正确的概念。感冒看一下中医比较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抗生素使用的话，大家要先注意这些点好，就大家因为平常可能比较少听说抗生素怎么用嘛。第一个不要用到没效的嘛。好，不要用到没效的。好，那当然嘛。那可是讲实话，我们一进到诊所，对不对？我怎么知道？这个细菌是哪一种？好，那你当然就先投广效性的嘛。广效性就是
基本上这个抗生素可以1:10啦，它可以打10种细菌，200种细菌都可以1:10，这种厉害的。好，这对我们来说就是第一线的用药啦。好，先丢了再说。好，第一线的。好，那记得用药的时候，这个大概就是属于这种西医的一些范围啦。例如说用的不够啊，你用的太多啊，给太多给太少都有问题。那抗生素用于病毒感染，用的就是用错。好，所以这个大家记得当你最近的新闻都说我们发生的是病毒感染，那你就不需要去用到抗生素嘛，因为它是病毒嘛，对不对？好，那再来就是什么？细菌产生抗药性之后能继续用，这个就属于大医院的后期了啦。好，就是我们本来一开始我们这个病嘛进去，结果我们是第一线用药嘛，那第一线用药之后，运气不好这个细菌有抗药性，什么抗什么药？抗生素的药嘛，就是说它细菌不怕这个药了啦，它已经进化了，它是高级的细菌，那怎么办？那你再继续用原来的抗生素一定没效嘛，你只好用第二线，那第二线的细菌又升级了，你用第三线大概后面就没什么药可以用了所以用到最后，为什么我们一直很怕细菌产生抗药性？因为我们的抗生素就只有那几条线，战线只有那几条，用完就没了，用完就没了，那你怎么办？那就没有办法。对，好，这时候大家就会跑来看中医了医师看可不可以这个帮我这个一下都要到最后一线的才要来这个。好，那另外抗生素就有容易有些人会有一些过敏的反应的，好像今天我们这个病人他来本来睡眠渐渐的我们调的还 OK 就他这几天因为鼻塞就吃抗组织胺，好其实他就睡不着了。好，从一开始吃到后面就睡不着了。抗组织胺不是吃了会蛮想睡的吗？对他病人这样讲，说我吃了白天蛮想睡的，然后结果晚上睡不着。对，那可能就在我们来看就是对心脏有一点刺激了。对，那些药物对心脏都会对，所以有些朋友他们因为又很想吃海鲜嘛，可是呢又对海鲜过敏，那怎么办？先吃抗组织胺，吃完之后再吃海鲜嘛。可是你一段时间之后受不了，心脏会受不了。第一个你就觉得怎么最近心脏跳得特别快最近现在跳特别大声，抗组织胺吃太多会这样好，所以当你发现使用抗生素还出现了一些副作用，不舒服、睡不着、失眠、心跳变大声的时候你要自己考虑嘛最好是再换药了啦，或者用其他的药了。那还有抗生素不要过早停药，这个应该大家都知道了就是一般要把细菌杀光光嘛，不要剩留下一只细菌没杀死，结果那细菌就转变成超级细菌，对不对？又只好改用第二线，对，麻烦。然后重复感染这些也差不多啦，就是我们不要让细菌升级，要么就是杀死。好，那它是并用，这种都是一些比较医院常发生的啦，例如说很多医生我开 A 抗生素，他开 B 开起来就我吃2倍，因为大家不知道对面开了什么药这样子。那这其实都是一般我们使用抗生素的要小心的地方啦。先跟大家报告。好，那抗生素部分，那再来讲什么？我们的那个金邦氏带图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我们最近有开一些课程，好的课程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它主要讲就是我们伤寒论。那伤寒论其实不只是感冒就是它里面有各式各样的疾病，60%，60%你讲的就是什么？就是感冒。它不只是感冒嘛，可是一大半讲的全部都是感冒。其实他讲的虽然是感冒可是我觉得他在某些方面，比如说像桂枝汤，它是感冒在用的，可是它用的范围就很广比如说桂枝汤的条文不是有讲说发热，就是你会热，然后热一热之后呢，突然流个汗，然后就不热了，突然之间你又发热到一半，热到后来发个汗又不汗，就又不流又不热了，这是什么？其实这就是那个更年期在用的对就虽然说他讲的是那个感，而且很多人我们在觉得说很奇怪，我们在看那种
很多人就跟你讲哦，之前有病人他就来哦，他就说我说你怎么了？他说我全身都很痛，大概快60岁了。然后他说他怎样很痛，而且他很口渴，他没有感冒哦，他已经是变成一种体质了。他说他没有感冒，可是他喉咙永远很干。他吃东西呢，要一口水配一口菜，吃饭吧，一口水配一口菜，他才可以把它吞咽哦。然后很干，一秒跟我讲，就是我们在看诊的时候，他就说我已经很渴了，我可以喝水吗？就连那种短短的几分钟，他就一定要喝水，不然喉咙就很不舒服。然后重点是全身都痛，他说他前面痛、后面痛，哪里都痛什么的。那这种他已经变长期的那种问题啦，那怎么办？其实也是从伤寒里面来治啊，大青龙汤啊，对不对？没错，就是它不是只有治感冒，它可以延伸，就是看这个症状对了哦，不管它是不是感冒，就可以先开下去。对，好，所以在我们来说了哈，感冒它是很广泛的，它是很广泛的。那像我们在这一次看到白肺啊、梅浆菌啊，这些都算是感冒里面的过程。好，那这个东西很多症状，其实在各位会觉得很奇怪，2000年前就已经写出来了。好，这种咳嗽啊，晚上一直偷偷咳嗽咳很久啊，2000年前就会写出来。好，那到时候我们就带大家来看。那另外的话之后我看我们今天就先讲到一半了那阳明病讲什么？肠胃病。好，就各位肠胃问到，我们最近大家每天一天在胀气嘛，对不对？因为长胃发炎嘛，对不对？肠燥症啊，便秘啊，或者腹泻啊，都算。其实不是前几天有个那个腹泻，他自己腹泻，然后完全不相信中医可以这么快，后来说要好好推广中医。对，就是像这种腹泻，很多人腹泻那种拉肚子，半夜的那种急诊啊，其实他不见得是感冒，对不对？然后他半夜突然急性肠胃炎，然后去挂急诊，那其实照伤寒治哦，那效果真的很快。没错你会吓一跳。好，那我们先跟各位讲最常见的就是葛根黄芩黄连汤。好，大家这个药一定要背在身上。葛根黄芩黄连汤。好，一定要背在身上。这种真的是家庭超常用。那我们在直播结束之后会有个问题给大家。好，那大家赶快就那个问题打私讯给我们答案。好，我们会赠送茶包1组。好，真的要前3名哦。来诊所拿。对。我从高雄那直播的同学也是来诊所的。哦，那就有空来台北玩的时候记得拿一下。嘿，好，有礼物大家所以要注意我们里面讲的这些东西哦。老师，我们下礼拜是不是也有直播啊？有啊，我每个礼拜都有直播每个礼拜3，我们12月每个礼拜3都有直播，就是其实在讲那个儿童白肺啊，而且怎么保养啊，还有一些穴道啊等等的，来跟大家讲说，万一我们家有小朋友，然后这种症状，我们要怎么去处理它？你手边没有药，还没有办法开，假设休诊好了，假设经方的诊所休诊，那我们要怎么处理它？这样子。好，对。那我们再往下再看一下在伤寒论里面有讲到少阳病。好，少阳病讲什么？就是淋巴的问题，神经的问题。刚那个有同学提到那个柴胡桂枝干姜汤。对。好，柴胡桂枝干姜汤其实在我们少阳病很常用哦。好，那它用在什么？各位觉得最可怕的这种甲状腺肿。好，然后这种腋下的淋巴疼痛肿痛都算。淋巴结节。刚刚同学有讲说那个就是那种甲状腺的肿啊，那其实像扁桃腺这种啊，它以小朋友来说啦，大部分会比较偏向肺热，对不对？就是可能从太阳病治比较好。然后就可能就是大家对于这种用药比较有疑问的时候，没关系，我们就去跟中医师讨论一下。对。对啊，像我们今天有个同学蛮好的就是他也是应该是新竹的同学吧也有对也有我们这个在线上做讨论他也觉得他讲的就是对的只是说他在跟我确认了一下，那这样吃起来就很有信心嘛吃起来很开心嘛，对不对？不会吃到这个有点小怕怕的。那你我觉得没学好就是会这样。就是你用药，你就是那边这个麻黄多一点会不会肿，会怎样？跟附子会不会怎样？就是这样子。对，好，那几次大概几次之后，你自己用得很熟的话，就不只是自己吃，小朋友也可以吃啊，对，爸爸妈妈都可以吃啊。就变成说你有这个能力来
照顾自己家里的人，可以这么说，好，可以这么说。好，那最后了，好，我们看一下，大家哈，因为其实对于这种三阳病，好，太阳病、阳明病、上阳病，好，都只听过它的名字，哈，其实哈，它是疾病的一种概称，好，我们就把疾病哈分成几类，我们在《伤寒论》分成6类，那其中3类哈就这些东西，上阳病哈主要跟什么自律神经失调有关系，好，就是什么，就是最近大家的工作压力大嘛。好，这种自律神经失调，好，那造成什么失眠啊，躁郁啊，或者更年期症状哈，我有一些也算是，好，所以像今天也是一个病人啊，就是他有更年期症状停经啦，结果我们治疗用小柴胡汤治疗他的自律神经失调，他就压力比较大嘛，就月经又来了，好，所以治疗月经不是一定用他是40几岁，然后突然停经。对，大概也47、48了吧。好，时间上还 OK 啦。只是说大家都希望我可以撑久一点比较好嘛。这样就有这种青春的感觉。好，那用我们光是用这种治疗自律神经的药，月经就会来。因为它的症状符合那个少阳病的症状嘛，没错，用的就会有效。没错，好，所以中医很看体质啊，好，或者很看你的症状，好，当这个东西只要出现的话，你用再奇怪的药都不叫奇怪，好，那之后在直播，我们再跟各位介绍，像我们会讲一些医案嘛，对，好，再给医案跟大家报告，那只是说今天刚好时间也差不多了，好，那我们还剩下一些东西啦，好，白费大概也是简单的讲了一下嘛，好，然后还有一些故事也来不及跟大家说，那我们麻杏苷三样组成啊。好，还有这些用药的方式啊，好，我们在这里，好，在这边，好，这就下礼拜再跟大家说。对啊，你们看，就4味药就可以处理那个 COVID 耶。对，这个刚下诊就这个，所以没气了。老师累了。好，那就是那就是我们在那个啦，就是先跟大家说拜拜。拜拜。